來看即馬這新型的電子煙呢，看起來是安尼古錐，也毋過內底竟然是有藏毒品的。海巡署佇個嘉義一間徛家內底去查到這電子煙的分裝廠，主機有4000台，而且這煙袋有9000瓦啊，內底甚至閣有毒品的原料，主要就是透過網絡來賣予少年仔，這市價已經超過6000萬。專案小組4月7號在嘉義市一間徛家所發現，這是大型電子煙的分裝廠，現場蹲真濟古錐紅仔，其實這是新型中國做的一改性電子煙主機，佮有改造工具和化學溶劑，攏總查考4000台電子煙的主機，9000瓦壓的分彈，佮有毒品原物料。這批外觀成人注目的產品，用東港電貨價港搞的行銷，要來拐騙少年仔，加在專案小組落尾抓到。會不會對我們的人身安全都是一個蠻大的一個考量？如果可以的話，可以希望政府有一些配套措施來去解決。这个可以從源頭去制止這些罪，或者是說加重刑罰。外形根本看不出來，吸食之後才知道嚴重。當然要奉勸所有年輕的朋友，尤其是我們的青年學子，千萬不要踏進這個毒品的泥淖。54歲姓黃的主嫌捌犯過殺人罪，出獄3冬。去年5月，因為非法賣13000台電子煙紅掠，竟然無反省。這陣含姓嚴的女朋友咧變空，甲喪失分彈原料，依托迷子參入去干油。雖然兩個人證講這是因家己咧用爾，不過警方也是真要求，嘛持續咧查這毒品的流向。那累積查獲的數量是大概今年是最大規模，那市值我們初步大概超過6000萬的新台幣。那我們也成功的攔截這些電子煙流入，所以它這個調式是讓這些年輕人覺得非常的一個潮流，然後吸食也覺得是覺得取得也非常容易，所以這部分我們以後我們也會持續的加強來查緝。姓黃的主嫌甲伊女朋友攏申入犯罪，落尾檢方分別裁定5萬和3萬塊交保。專案以違反毒品危害防制條例和危害防制法移送偵辦。海巡署強調，近來因為有真濟宗假毒賽車的社會案件，政府已經咧建議，把這列做第一級毒品來嚴格處罰。記者邱台南採訪報道。